看一下龚老师在这干嘛呢？现在在做的这个是番茄膨花啊，也就是另外一个就是番茄授粉呢、啊。以前这个大棚的番茄授粉的话，是靠24滴防老素啊，用毛笔呢去点这个花柄上面去啊，完成一个授粉过程。啊，现在这个技术越来越发达了以后呢，就有一种药就可以直接喷到这个花的这个花柄上以后，啊，代替以前用毛笔蘸，啊，这样的一种授粉的方法，啊，这个呢，特点就是省工，非常省工。以前点的时候，那2亩地一个棚呢，一个人，啊，每天都在点花，你现在好了，啊，3-4天喷一次，啊，2亩地啊，一会儿都喷完了，很快的。你看一看，采用这种喷花。授粉了以后，坐果率还是非常高的啊，还可以看一下，啊，没有出现任何的畸形的一种情况。这是刚喷过的，你看喷过以后，整个果柄花上都有红的标记颜色，啊，这样区别的也很明显。就是下一次你再喷的时候，能知道哪个喷过，哪个没有喷过，防止漏喷、重喷的问题，并且这种啊。你好比说在顶端的一些花的情况下，你喷到这个新叶上面去，问题都不大，啊，它呢是不会伤害这些幼小的这个生长点的。可以看一下啊，你看，整个的坐果、膨果效果还是非常好的。